你知道吗？每天只需15分钟的练习，你的运球水平就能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。练习方法：一、用2个标志筒当障碍物；二、距离1个大的跨步。今天介绍14种特别有效的锥形桩运球训练方法。这些训练方法适用于从初学者到高级选手，可以帮助你提高平衡感、控球能力和速度。即使在忙碌的日常生活中，你也可以通过每天15分钟的短时间训练，稳步提升自己的技术。练习2：双脚内侧触球外拨。练习3：横拉另一脚触球外拨。练习4：快速外拨内扣。这个技能能让你在关键时刻一次过掉2个人。练习5：快速内拨外切。突然加速，训练你的反应速度和变向能力。练习6：外拨后扣球，再内拨球加速。这种使用单脚进行的运球训练，提高你的单脚控球能力。练习7：内拨球外切减速，在外拨球后扣球。练习8：外拨踩球减速，内拨球加速。练习9：外拨球脚外侧切球转身。尝试不同部位触球和不同速度的单脚运球。练习10：内拨球扣球转身。练习11：外拨球踩球后拉拨球身后 L 变向。以8字形路线运球练习，能训练你的空间感和变向能力。练习12：向内拉球，触球向外踩拉。练习13：向外踩拉，向内拉球，触球。日积月累的力量是巨大的，坚持练习，你一定会感受到运球技术的显著提升，并能在比赛中更加自信地发挥。练习14：左脚向外踩拉，右脚向外踩拉。感谢您的观看，如果觉得有用有趣，点赞、关注、转发给你的朋友，我们下期见。